我本是男儿郎，又不是女娇娃。小楼依旧当年貌，世上再无程蝶衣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今天我们聊一聊国产巅峰之作《霸王别姬》。93年的46届戛纳电影节，陈凯歌导演以此片斩获了金棕榈大奖。至今也有人质疑是其父陈怀爱代拍，是一夫之名还是实至名归呢？从服化道到摄录美，史无前例的超豪华阵容组成了《霸王别姬》剧组。这期视频不仅分析视听，也会浅谈下剧组的工作流程。每天只能下了班之后剪一会儿，速度有点慢。我分成上下两集，上集是小豆子，下集是程蝶衣。如果你能坚持看完本期视频，一定会有所收获。专栏里有原始剧本，请自批。那么我们拉片开始。在此之前，咱先来点小八卦。这是陈凯歌在戛纳时的一张合影，右手边的女士就是本片的制片人许峰。他在一次电影节上看到了陈凯歌的作品《孩子王》，便被陈凯歌的才华折服了。可是呢，我觉得陈凯歌导演的这才华呢是看不见底的。他曾经也是演员，他出演过《侠女》《龙门客栈》等经典影片，是胡金铨导演的御用女主角。他导演的电影不仅有飘逸的打斗，也蕴含着东方美学和哲学思考，类型与艺术并存，有机会一定要讲解一期。这个小胖是洪金宝哈。我们回到戛纳，听听徐峰是怎么说服陈凯歌的。《孩子王》在中国只卖了一个拷贝，那你的电影如果都没有人看的话，我说你不觉得寂寞？觉得很有道理，所以他就愿意拍了。有了导演以后，便开始了男演员的筹备。陈凯歌在拍摄《末代皇帝》时客串了一个小角色，哎，不是这个。期间被尊龙的表演折服，便想要尊龙来饰演程蝶衣一角。因为他非常俊，他的脸型很有棱角，就不柔美。然后张国荣也来了台湾，他也颁奖。我看到张国荣，我真的差点没晕倒。两人意见出现了分歧，陈凯歌不认识张国荣，徐峰便寄了5张张国荣的电影给陈凯歌看，在他牵线搭桥下，两人在香港见面，最终才把角色定下来。本来想找姜文来饰演段小楼，但姜文就想养陈蝶衣，连定妆照他都拍好，差点就变味了。说走嘴了，什么他妈的叫惊喜？志哥该死！演员定好了，就是编剧的工作。陈凯歌找芦苇来做编剧，芦苇提出了一个要求，跟他约法三章。我写完剧本之后呢，凯歌，你来做判断，你只需要对剧本标出你的上中下，你认为上，我就不改了，不动了。你要写中，咱们俩讨论。咱们继续研究，你要写下，你不用跟我讨论，我自己来改，我自己来觉得他的问题到底出在什么地方。问题就出在了署名上。成片中李碧华成了第一编剧，芦苇非常愤怒。陈凯歌狡辩说，当时上字幕上错了，之后事情也就不了了之了。剧本也准备好了，陈凯歌找到了还没有转行做导演的顾长卫来做摄影指导。在父亲陈怀矮的帮助下，聚集了一众北影厂的老前辈，在1992年2月24日开机了。在歌唱祖国的背景音乐下，两个穿着戏服的人从远处走了进来，逆光下两个人的影子被拉得斜长。剧本写道，场景通廊幽深，京剧扮相的霸王和虞姬深陷于时光隧道中向前走来，体育馆十分破旧，显然已经很久没有用过了。干什么呢？景别切换模拟段小楼被吓一跳的感觉，从全景跳到了远景，这里有人厉声呵斥。画面放大，我们看到段小楼被吓得往后退了一步，这几年的动荡生活让他十分胆小，程蝶衣则无动于衷，两个人的心境完全不同。通过全景，我们看到这是一个篮球框，不是正规意义的京剧舞台，这也象征着京剧的没落。哎呦，是您二位啊！十年动荡之后百废待兴，看来体育馆也要重新投入使用。二位的戏迷，在这样的处境里遇到了戏迷，不知该说什么是好。和上一个场景一样，这里依然用着逆光。霸王别姬的灯光老师叫做张建民，他非常低调，根本找不到他的照片，但从他的作品履历来看，绝对值得叫他一声灯爷。红高粱，阳光灿烂的日子，鬼子来了，都是他的作品。他非常善用灯光来做造型，造型不只是人物的穿着和衣服，造型也分为人景物光色，你看到的画面里的所有的信息都叫做造型。画面之外的我们看不到的，我们能听到的也是有造型的，是声音造型。声音以后我们慢慢来讲。
视觉和听觉就构成了视听语言。可不，现在好了。是，是。您二位在这等一会儿，我去给您开灯去啊。哦，您受累。刚刚我们还听到了脚步声，但这里人就消失了，现在非常的魔幻。门关上，灯打开，这里变成了一个封闭的空间，灯光向下摇，摇下之后的造型呢，变成一个圆形，将两个人死死地困在了里边。我这里有两个版本的剧本，一个是李碧华、陈凯歌最终版本，一个是无名版本，有可能是芦苇早期的出版剧本，但我也不确定。这里便称他们为 A 剧本和 B 剧本。体育馆内的灯亮了，仿佛一个梦又开了场，他们俩愣愣地站着，馆门砰地关闭，顶灯开启，聚光灯将霸王别姬这对千古人物锁定在历史的舞台上。这个锁字我觉得真的太妙了。所以这场调度有两个锁的概念，关门变成了一个封闭空间，接着是一个无处可逃的追光，脚下也是一个圆形的封闭空间。两个剧本的结果都一样，但字里行间你更喜欢哪一个呢？开篇一幅虞姬自刎的中国画，点明了主题。查阅了很多资料，也找不到这个画的出处。如果有明白的小伙伴，可以来一波弹幕。鞭炮声、拜年声夹杂在一起。庙会上，一个女人带着一个孩子急忙地奔走，两个人造型很特别，女的领扣没有系，男孩捂得特严实。这就是忘记了吧？肯定不会的。开机的时候，专门有服装的老师会盯着这个细节，如果他服装有问题，一定会第一时间去调整的。女人叫燕红，是个青楼女子。镜头切换，前一个场景是黑白的，当我们得知这个女人的名字叫燕红之后，场景里的红色饱和度慢慢变高，感觉有点致敬辛德勒名单的意思呀。显然他不是来逛庙会的，他在寻找着什么。远处人头涌动，这应该是他的目标了。旗子上红色和青色颜色开始变多，从燕红找到自己的目标之后，颜色也开始变得丰富了。这里是一个戏班，一群小猴子正在耍着猴戏，场面十分的热闹。挤眉弄眼的这个便是他们的大师兄。剧本里写到，帽檐下瞪着大眼睛的小豆子被眼前的景象给镇住了，这应该是他第一次看京戏，这也是他对京戏的第一印象，也是小石头和小豆子的第一次对视。最底下的小猴子眼珠一转，来了主意，赶紧逃跑。他想逃出戏班，现场直播出了大事故了，主播跑了，围观群众起哄加秧子，有几个脾气不好的上来动了手。旧社会的风气就是这样，这里再次的发挥了斯坦尼康的便携性，镜头始终跟着人物，跟着情绪。刚才逃跑的小猴子被抓了回来，但这时候师傅却落到了坏人的手里，带头的大师兄怒吼一声，这里我们知道他的名字，他叫小石头。他一把把脸上的油彩拔下，旁边的兄弟递了块板砖，看来这个戏码是经常演练的呀。小豆子瞪大了双眼，完全被吸引了。不愧叫小石头，这脑袋比砖头都硬。小石头用头砸东西，一直贯穿到剧情的最后。这一招果然好用，围观的群众也都乐开了花。这里删除了一段爆童的戏份，用历史事件来描写时代背景。镜头一转，回到了戏班里。刚才拯救了整个戏班的大哥，现在怎么还光着屁股挨揍呢？这就是梨园行的规矩，一人犯错，全员受罚。伴随着小石头的叫声，画面的颜色越来越浓重，视觉被师傅的动作吸引，听觉被石头的叫声吸引，不知不觉中画面就有了色彩，这绝对是教科书级别的视听语言了。墙上的画作是铜光十三绝，画的内容是十三名京剧表演艺术家。燕红带着小豆子来到了练功棚前，捂得严实的小豆子瞪着眼睛看着小石头，这一个对视就看了一辈子。远处的磨刀人悠然而来，
前景草席果实丢在了角落。 B 剧本写道，墙根有具冻毙倒卧的死尸，他揪着母亲的衣衫紧步逃跑，像只遭弃的小狗。通过磨刀人的吆喝声，空间来到了戏班里，褪去衣帽，露出一张俊俏的小脸，眼神十分犀利。 B 剧本写道，关师傅像验小牲口一样掰头抻腿，还很过分的检查他的牙齿。 A 剧本删除了很多这样的细节。右手大拇指六指是个穿帮，我们后面再说。您这孩子没吃稀饭的命，您带回去吧。关师傅拒绝了，背后一片漆黑，但有一个小火苗，非常直白的视听，一片黑暗中还有一丝希望。他这一亮相，那台底下听戏的人不都吓跑了。关师傅嘴上嘲笑着，背景里的这幅字全文是，志在春秋功在汉，心同日月意同天。是的，这里说的是关二爷的忠义，映衬了关师傅的内心，面冷心善，所以这件事情是有转机的。再一次强化远处的磨刀人，为之后切手指做铺垫。不是养了不起，实在是男孩大了留不住，这才来投奔您来了。您老好歹得收下他。学戏的初衷没有讲清楚，在 B 剧本里给出了一些答案。许是我接客的响动大了，回头一瞧，这孩子就在门外，直愣愣的，眼神寒冷，跟刀子似的。客人起身逗他，谁知道他就一口咬了人家，死也不松。这孩子能杀人，也能杀死他自己，不是养不起，实在是男孩留不住。这时候的蒋雯丽还没有大学毕业，演技就已经出神入化。正是这部戏让他和摄影师顾长卫结缘，两个人走在了一起。真是好白菜都被猪。祝你们幸福。死缠烂打，出卖色相，关师傅铁了心的不能收，娘俩最后的希望也破灭了。小豆子背景里的灯光也消失了，只剩下寒冷的眼神。这里的面光和上一个镜头完全不同，整张脸都在黑暗里，小豆子的眼神仿佛要杀人。接着是斯坦尼康手持长镜头，跟拍娘俩从堂内向屋外走去，制造了一个娘俩被拒绝愤然离去的假象，溅起的歌哨声中夹杂着铁器声。磨刀人弄的噪音让人感觉很不安。娘，手冷，手都冻冰了。从故事开始，小豆子手上就一直戴着一个棉手套，象征着他对母爱的渴望。艳红蒙住了小豆子的脸，把他抱到挑子前。手起刀落，一个跳轴镜头，娘俩的位置关系发生了改变，也象征着之后的人物关系发生转变。中间被分割，这一刀砍断了血脉，砍断了母子关系。原著小说切的是右手，导演说男左女右，临时改成了左手，这里也象征着他男性特征的阉割。自此，那个眼神锐利，能杀人也能杀自己的小豆子收起了锋芒。这一声喊叫吓得小石头摔了个跟头，回来时的摄影机运动轨迹和之前出门是一模一样的。为了大家看得更直观，我这里做了一个镜头的倒放。小豆子对母亲失去了信任，到处躲藏，整个院子里乱了套。实拍的 A 剧本写到，小豆子在院子里奔跑，小石头等人在后边追，伴随着关师傅的画外音，最终成片放弃了画外音的方案。 B 剧本强调，小豆子在众人的强迫下向祖师爷磕头，学习京戏不是自己的选择，一切都是被迫的。受伤的小手在关书上留下了一个血掌印，相应的燕红的右手也沾满了鲜血。他打理了一下自己的头发，做了一个决定，将身上的长袍披在了小豆子身上。小豆子就如这件衣服一样被弃在了这里。燕红轻飘飘的离开，小豆子有了心灵感应，转身时母亲已经不见了踪影。远处又传来了磨刀匠的吆喝声，这一刀斩断了骨血，斩断了亲情。门外天空又飘起了雪，这段戏也十分的写意。这么短的时间，他是不可能走出院子的。凭空消失的母亲也带走了所有的母爱，从此他孤身一人，要不是师哥的出现，他便是孤苦伶仃了。他烧掉了母亲留下的棉袍，烧掉了对母亲最后的一点念想，火光溅起，棉袍冉冉焚烧，孩子们支棱着脑袋如鬼魅般注视着小豆子。还好有师哥，在师哥的庇护下，小豆子开始了自己新的生活。练功很苦，小石头经常帮小豆子开小差，曾经眼神锋芒的他却因师兄被打而流下了眼泪。现在世界上只有这一人对我最好，你对我有情，我对你有意。对师兄的依恋在他幼小的心灵慢慢的萌生。
但他还没有习惯这里的生活，他总是挨揍。他还没想明白接下来人生的意义。原本的设定是只有少年和成年，陈凯歌决定增加一个年龄段，让小豆子变成程蝶衣更加的平凡。门口一群孩童拿着风筝，这些风筝象征着外面的花花世界，也象征着自由。一边是花花世界，一边是大师兄，他把自己唯一的存款留给了师哥。反正你废了。这里的台词非常耐人寻味，现在把你两个抓回去也是大家一起受罚，现在不如罚我一个让你们自由。两人出逃后来到了梨园行，看见了名角登台，这一出戏正是霸王别姬。 B 剧本写道，小豆子泪水盈盈地凝视着楚霸王，那是永生不渝的一瞥。小豆子被京戏所感动，他找到了学戏的意义。我知道你要回来，拉着小赖子就要回戏班。小赖子没有发现小豆子的转变，以为他舍不得师哥。身边各式各样的游戏都没有吸引小豆子的注意，烟囱里的烟铺满了整个街道，这里和《我不是药神》非常像。文牧野在他的片子里致敬了陈凯歌。回到戏班，师傅正在惩罚所有人，小豆子主动认错，躺在了条案上。关师傅气不打一处来，为了震慑大家下了死手。这一幕吓坏了小赖子，小赖子身前身后都是这样竖形的绳子，铺垫他接下来的命运。他把藏在兜里的糖葫芦都塞进了嘴里，直到完全的吞下。他想把这世界上最后的甜一并带走，背后依然是烟雾缭绕。这一刻小赖子也转变了。前文两人在偷看京戏时，小赖子说这成角得挨多少打呀，他没有看到舞台上的光彩，看到的只有痛苦，所以他决定带着这世界上最后一点甜解脱了。他和小豆子做出了完全不一样的选择。 B 剧本写道，通光十三绝下，小赖子直条条的吊死，手里还拿着糖葫芦的竹签，砰的一声，练功板轰然倒地。成天吹牛的小赖子就这样走了。小豆子把霸王脸谱放在了他的棺材板上，他是本剧中的第一个假霸王。关师傅可谓仁义，给小赖子做了棺材，还找专人去给他下葬，没有让他暴尸街头。又是非常硬的灯光造型，整体的氛围庄严肃穆，孩子们的眼睛炯炯有神。关师傅在这里讲着霸王别姬的故事，镜头向画右横移，仿佛院子里站满了人，永远都到不了尽头。镜头继续向画右移动，保持和上一个镜头的同样运动方向。关师傅的造型有所转变，穿着不是练功服，今天显然是一场仪式，旁边有一个燃着香的香炉。这是唐明皇李隆基的画像，也是京剧的祖师爷。传说唐明皇会打鼓，还会唱小花脸，经常和大臣们在梨园里唱戏，所以梨园也就变成了曲艺行的代名词。随着师傅的讲述，小豆子仿佛听见了沙场的声音。现在小豆子的背景有四盏灯，他起初来时背景只有一盏，起初只是容貌符合梨园行，但现在他升华了，拜过祖师之后，他彻底的进入了这个行当。这次没有任何人去逼迫他，都是自己做的选择。师傅继续讲着七楚八王的故事，小豆子抬眼仿佛看见了一幅画，正是片头和片尾同时出现的这幅国画。最后一次为霸王真经，最后一回为霸王舞剑，而后拔剑自刎，从一而终啊！再一次强调了小豆子的命运。在整个戏班的见证下，小豆子正在逐渐地向程蝶衣转变着。唱戏和做人的道理，人得自个儿成全自个儿。这段戏小演员整整抽了自己17个大嘴巴，比某些小鲜肉演员敬业多了，请把敬业打在公屏上。时光冉冉，转眼又是几年，戏班里来了一个人。张台上把定戏的台委了您，那您就是班主。一反常态，之前严厉肃穆在这里全无，像极了一个拍马屁的老跟班。原来这番恭维是想给孩子们换新衣服，可见老班主确实是面冷心善。
小豆子站在井沿上练基本功，这一举动引起了他的注意。站在井沿上练身段，这一失足还不成残疾，也能看出现在小豆子是多么的刻苦。纳坤想考考小豆子，男怕夜奔，女怕思凡。昆曲讲究一唱一念都要一动，动作都要在唱念的节奏之中，而且身法非常的多变。这出戏小豆子又经常唱错，果然没出意外还是错了。小豆子现在仍然是男儿郎，所以这段词儿他又错了。纳坤起身便走，任凭关师傅如何央求都无动于衷。小石头一把抢过了师傅的咽奶锅，动嘴的惩罚制度，急急风的锣鼓点起，小石头和众弟子继续练起了《霸王别姬》里的九龙神大战桥段。小豆子嘴角渗血，纳坤惊恐错愕，镜头穿过旗阵来到小豆子面前，金光里影影绰绰地旋转着一团黑色的旗靠，这一刻小豆子开窍了。B 剧本写道，戏台上小虞姬一亮相便得碰头彩，台下观众沸腾，这一嗓子也把纳爷和关师傅给镇住了。成片删除了二人的对话戏，二人觉得过生日点这出戏很不祥，后文给出了解释。老太监借着虞姬来嘲讽晚清的官员，说他们合起来也抵不上这么一个女人，真是可悲可叹。张公公笑容诡异，老奴忙叫来了关师傅。张公公指了指小豆子，关师傅心里一惊，坏了，老东西看上了虞姬了。官爷拿了赏钱，孩子们的冬衣有了着落。特特的赏给两位小角儿，卸赏去吧。还没卸妆的两人在书房里找到一柄宝剑，这里的佛像是 B 剧本中的一个桥段，小石头偷吃贡品还打了佛像。宝剑是本片的重要道具，师兄的一句玩笑小豆子当了真，为了这柄剑受尽了苦头。三人穿过狭长的走廊，取景地是恭王府的平步青云梯，有步步高升的寓意，师傅有意保护，拿了钱财不好插手，看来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感叹有多少戏子被虐待。先前为了救小豆子眉毛受了伤，小楼就成了断眉，片中也涉及面相学，相上说眉主兄弟宫，后缺伤兄弟，此后每次小楼的脑袋受伤都会牵连小豆子，感慨主创们知识渊博。B 剧本删掉了关师傅给小豆子披外衣的桥段，改成了长廊幽深，家奴如似鬼魅，背着不知所措的小豆子急急如飞。斯坦尼康跟拍很好的诠释了这段文字，关门声和光效空间介绍如此简洁，背景是满庭芳晓色云开，都是很暧昧的句子。张公公的府邸非常漂亮，小豆子被披头散发的张公公吓愣了，背景的侍女图利用场景塑造气氛。侍女退下，张公公问道：民国二十一年？不对，是大清宣统24年。张公公还活在大清，作为大清的遗老，他还维护着当年的尊严。我找我师哥，我想撒尿。小豆子真的是被吓尿了，张公公显得非常兴奋。背景的唢呐声渐起，就往这里头撒。 B 剧本写着公公拿着一尊碧色玉雕炉， A 剧本写着张公公放下了水晶壶。造型上水晶确实更加圣洁，这里的改动 A 剧本更加准确，水晶壶叮叮当当的响声和背景唢呐民乐交织着。张公公的扮演者叫童弟，年轻时也非常帅气，是人民艺术剧院的话剧演员，他也做出了很大牺牲，才为我们呈现了如此癫狂的表演。张公公表现得十分饥渴，张公公对男性特征的渴望让他落了泪。 B 剧本写道，他又在里面加了些调料，然后就给显然删掉是很明智的，
音乐声渐起，外化了小豆子内心的恐惧。小豆子最终还是没能逃过张公公的魔掌，这段简直是童年阴影，演技真的是绝了。音乐声戛然而止，一切归于平静。墙上的贵妃沐浴图也预示着小豆子的转变。远处传来了鼓楼的钟声，天明击鼓催人起，入夜鸣钟催人息。从黄昏到入夜，小豆子经历了人生的又一次磨难。小豆子性别模糊越发加重，背景里老奴传达了张公公的谢意。小石头急切的追问，小豆子无言面对。远处传来了婴儿的啼哭声，小豆子抱起了弃婴。关师傅说道：小豆子，一个人有一个人的命。师傅这里是一语双关，潜台词也是让小豆子认命。高耸的城墙十分压抑，城楼下几个人十分的渺小，师徒几人只能顺从命运的安排，艰难的前行。孩子们围绕着婴儿，都说他长大能成角。场景像极了出生在马槽的基督。小豆子回忆着自己的过往，磨刀人的吆喝声响起，他仿佛经历了一次性别的转换，初潮、初夜、分娩，在同光十三绝的见证下，完成了学艺生涯。每天挨打受罚的苦日子，都变成了美好的回忆。他终于从小豆子羽化成了程蝶衣。通过拉片，我们知道了《霸王别姬》的影像风格，国产之巅实至名归，优秀的团队铸就了这部经典。那为何凯歌之后没有超越自己呢？我们下期接着聊。关注点赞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见。